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巧韵。今天是五一劳动节，我在这里祝大家节日快乐。今天中午啊，我就带着泡泡呢就去牛仔城那边拿货，看到很多档口都放假了，而且今天呢出去逛街的人也是非常多的。我们拿完货呢就发了一趟去美国，然后发了三个本地的快递，然后我就出去朋友那里吃荔枝了，因为昨天我们已经约好了今天五一放假就去朋友那里吃荔枝哦，因为再不吃的话这些荔枝呢就是很快就没有了。他今天就是采摘了最后的这一批荔枝，他说再不摘的话就在树上烂掉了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我今天哇带着泡泡去摘了大概有十斤哦。这个是增城的最早的一批荔枝，叫做三月红。哇，你们猜一下荔枝多少钱一斤？在你们那里买荔枝买到多少钱一斤呢？他们摘荔枝是连树上的这些梗一起摘下来的，听说一粒荔枝三把火哦。泡泡挺喜欢吃的，而且吃了一些荔枝啊真的很容易长胖哦，因为它的糖分很高。看一下，有的它已经掉下来了这些哦，有的摘的时候不小心然后爆了。你看一下，上几天的时候下雨下的比较多，然后呢这些都是裂开来的，有的不能吃的哦。我问他多少钱一斤，他说是3块钱一斤，去到田那里去收，我不可以吃那么多了。泡泡妈妈整理好要把它放在冰箱里面啦。好，你就知道说好。3块钱一斤，就是批量去收购的话就是在田那里去收，我上树去摘的，摘下来的话拉出去市场，他说批发的话就是4块钱了。我在这里啊我很少会买荔枝吃，因为在这边的话也有很多朋友家里面有荔枝的，每年呢他们都会摘一点过来哦。来看一下，有的人叫妃子笑啊，岭南街果，岭南街，岭南街果。哎，我们广东人说普通话真的很差劲哦，我感觉可能就是我吧，其他人可能会好一点了。感觉我真的是拍了有一年多的视频了，每次说普通话都是这样。来看一下，没有虫蛀头的。一口下去又甜，真的是甜过初恋。你们也喜欢吃吗？我就把它这些树枝剪下来，然后呢拿个保鲜袋装着放在冰箱里面去哦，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摘荔枝的，我呢就是去到树上然后把红的那一个摘下来，今天也在那里吃了一点哦。等一下呢把这些装起来，要不然呢泡泡看见了老是想吃哦，因为吃的太多了上火也不好哦。我们今天也没有放假，只不过呢下午的时候没有什么工作就去玩一会儿，带泡泡。单纯的喜欢你，默默的守护着你，我们的关系是不确定的距离，你难过的时候我会陪伴你。在增城啊挂绿荔枝是挺有名气的，买出天价哦，但是这些三月红的话是很少人吃的，因为他们都说这个荔枝呢就是最不好吃的，酸酸甜甜，我感觉口感还可以吧，就是太过上火，我不敢吃太多。我爸也很喜欢吃这个荔枝的，到时候呢有好吃的荔枝的时候我就摘一点回去给我爸。在这边的话今年的荔枝丰收了，不算是很贵哦，下一批可能比这一批又贵一点哦。刚刚开始上市的时候买到10块12块钱一斤。好了，我吃完这个就不敢吃了，等一下呢我就弄好把它放在冰箱里面去保鲜，然后改天我出去工作的时候就带上几颗，然后呢泡泡啊，要不然老是出去要买零食。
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朋友请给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来，请你们吃蜜汁。